小格的各位格友们，大家安好，我是知否。我们今天读塔拉维斯特福的《你当像鸟飞往你的山》，这是塔拉维斯特福创作的自传体小说，2018年首次出版，讲述了一个出生在美国爱达荷州山区的姑娘塔拉，通过自己不断的学习，挣脱了原生家庭的伤痕与束缚，在对自己的过往进行反思时得到救赎与解放的故事。他的家庭极端保守，与现代社会几乎完全隔绝。塔拉有5个哥哥和1个姐姐，他是家里最小的那个孩子。塔拉的童年由垃圾场的废铜烂铁铸成，伴随他的不是朗朗读书声，而是起重机的轰鸣。他的父亲是一个极端宗教信徒，坚信末日即将来临，拒绝让孩子们接受正规教育，甚至不允许他们去医院看病。母亲则是一个草药医生和助产士，尽管有时对父亲的观点持怀疑态度，但大多数时候选择顺从。塔拉的童年是在父亲的控制下度过的，他和兄弟姐妹们从未上过学，甚至没有出生证明。父亲相信政府和现代医疗体系都是邪恶的，因此塔拉的生活充满了危险和不确定性。尽管生活在这样的环境中，塔拉从小就对外面的世界充满了好奇。他的童年主要是在家中和父亲的废料厂中度过的，父亲常常让孩子们参与危险的工作。塔拉的兄弟姐妹们各自有不同的命运，有的选择离开，有的选择留下。塔拉的哥哥肖恩和泰勒是对他影响最大的2个人。肖恩曾带给过他短暂的美好的回忆，但更多的是深刻且难以抚平的创伤。肖恩把泰勒的头按进电视机，把塔拉的头按进马桶，从车里的座位上将塔拉拽出，在马路上拖行，以及在家里多次暴力打斗和拖行，给他起难以入耳的绰号。而哥哥泰勒是他的启蒙者，他是家里第一个离开家乡去上大学的人，他在塔拉心里埋下了一粒种子。泰勒的离开让塔拉看到了另一种可能性，他开始偷偷学习，渴望有一天也能走出这个封闭的世界。在哥哥泰勒的督促和母亲的鼓励下，2次考试后，塔拉通过了杨百翰大学的入学考试。这是他人生的一个重要转折点，他第一次走出了家乡，接触到了外面的世界。在大学里，塔拉遇到了许多帮助他的人，他们不仅在学业上给予他支持，还在精神上鼓励他追求自己的梦想。上大学以后的塔拉有着诸多不适，如看到很多女孩穿着露膝短裙而震惊，学习上缺乏基础。为了攒钱凑学费，塔拉做多份兼职，还在他的雇主兰迪那里学会了上网、浏览网页和写电子邮件，卖掉了自己最喜欢的马，甚至去卖血。学业上他也疯狂学习，拿下了最薄弱科目代数的满分。每天晚上他都学习到凌晨2、3点。高强度的学业和生活双重压力下，塔拉时常生病。主教了解了塔拉的情况后，帮他申请了政府助学金。经过复杂的心理斗争之后，塔拉终于接受了那笔政府的助学金，也才开始体会到了金钱的优势，考虑金钱以外的事情的能力。随着塔拉的成长，他与家人的冲突也越来越激烈。父亲无法接受塔拉的改变，认为他背叛了家庭和信仰。塔拉的兄弟肖恩则对他进行了长期的精神和身体虐待，这让塔拉陷入了深深的痛苦和挣扎中。塔拉不得不在家庭和自我之间做出选择，他最终决定追求自己的梦想，尽管这意味着与家人的关系彻底破裂。这个过程对塔拉来说是极其痛苦的，但也是他成长和自我实现的重要一步。塔拉的学术之路并没有止步于杨百翰大学，他后来获得了剑桥大学的奖学金，继续深造。他在剑桥大学取得了硕士学位，并最终获得了哈佛大学的博士学位。
塔拉不仅在学术上取得了巨大的成就，他还通过写作将自己的经历分享给了全世界。他的自传《你当像鸟飞往你的山》成为了一本畅销书，激励了无数读者。塔拉维斯特福的故事告诉我们，知识和教育可以改变一个人的命运，无论环境多么恶劣，只要有追求知识的渴望和不懈的努力，就有可能走出困境，实现自我。塔拉的经历也让我们反思家庭和教育的重要性。他的成长历程充满了艰辛和挑战，但正是这些经历让他变得更加坚强和独立。希望塔拉的故事能够激励更多人勇敢追求自己的梦想，不被环境所限制，飞往属于自己的山顶。各位阁友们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拜。